上次咱教的黄小猫的这个炸鸡架啊，但是那个不是升级版。然后呢，现在这个有升级版的这个炸鱼和鸡架。然后呢，现在有粉丝提供的啊，提供完了之后呢，东哥买这个他所说的这个青鱼啊，我跑了好几个地方，然后终于买到了。我一共买了4条鱼，但是今天不打算做那么多啊，咱就做2条，毕竟杜绝浪费嘛，是不是？然后他的视频里面呢，他使用的就是壁纸刀子，然后我特意买了一把壁纸刀，把这个鱼从这个位置啊给它嘎开，取出内脏以后啊，它的这个里边这个鱼腹上面啊有很多的这个黑色的这种黏膜，它这个是非常腥的啊，所以说呢，需要用到的就是钢丝球，咱把里边这个黑膜给它蹭掉，就是这层黑膜必须给它蹭掉。好，咱这条鱼就算现在已经收拾完了。收拾完了以后呢，它这个需要改刀啊。改刀的时候就是用这个壁纸刀子，在这个上面给它拉一刀，看着了吗？拉一刀，这就是改好刀的啊，青鱼。再把这个鱼鳃给它抠掉，然后我们把鱼洗净。好，咱们所有的用料现在已经准备完毕了。这个青鱼咱现在也收拾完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豆油，或者是用你们当地的菜籽油都是可以的啊。就是你本地人吃什么油，你就用什么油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洋葱，还有这个姜末啊，它俩的比例就是姜少一点，圆葱多一点。这个是没有克重数的啊，随意。盐啊4斤，味精半斤。鸡粉3两，胡椒粉3两，这个就是鸡肉香粉3两，然后把这几样调料啊给它混合到一起。好，这个时候咱这个腌鱼料就混合完了啊，咱把它抹在这个鱼的肚子里边，抹一层层，外面抹一层。都磨好以后，咱就这么给它腌着，就是一直腌到你售卖为止。既然是煎鱼，就少不了这个煎锅，我就使用这个铁板煎锅了啊。来点豆油，这一步啊，姜末和洋葱末放到这个鱼肚子里边，然后把它放在铁板上。咱这个鱼煎好以后，咱撒上撒料，这个撒料就是它撒的那个鸡架的那个配方啊，是一样一样的。最后咱这鱼整完了，整完了之后呢，东哥尝一尝。我就不多加评论了啊，说了也不好。那个，如果你喜欢东哥的视频，记得给东哥点个关注。如果你想要这个配方，记得加群。再见，拜拜。